现在是凌晨5点多，我们要去玩 SUP， 现在在等教练来。日出团真的是睡不到觉啊！我们抵达鲤鱼潭，准备登板喽。SUP Sub 起源于夏威夷，是 Stand Up Paddle 的缩写，是一种极度考验平衡感和核心的运动。连平常有在锻炼的金刚，都至少抖动了30分钟，才平稳地站立起来。点播一首好不容易啊！反观我，则是觉得自己有天分，站起来很快很顺利。没想到，就跟友谊的小船一样，说翻就翻。我马上爬起来，再接再厉，差点又摔个狗吃屎啊！鲤鱼潭不受天候海象影响，一年四季都能尽情玩水，感受波光粼粼，再困都要爬起来看的美景。花莲 Sub 就找船咖，拜拜。